好，马上来关心一下现在目前以巴战争最新的情况。现在以色列空袭了加萨320个目标，说是要为了地面战要清除障碍，所以空袭的目标包含了地道，还有许多属于哈马斯以及伊斯兰圣战组织的作战指挥中心发射了一些迫击炮跟这个反战车的飞弹的一些据点，所以这个目标呢，包围这个加萨是已经对于以军构成了一些威胁，所以以军就已经先进行了一些地面上面的一些空袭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伊朗的防长就讲说这应该是以色列的防长吧？以色列的防长他讲到说，针对哈马斯的战争可能历时会3个月，将会是哈马斯的末日那我们看到这个以色列即将要进行地面战的反攻，那伊朗也可能会联手来阻止空袭。哈马斯讲说已经跟这个伊朗的高层进行过电话的讨论，他们在23号的时候发文透露，就跟这个伊朗的政府已经取得了联系，然后双方可能已经达成了一些作战上面的共识了。那刚刚最新的消息是说，哈马斯有释放了2名以色列的长者，就说因为可能人质的健康情况不佳，所以基于人道主义的因素，所以先将人质先释放了。那我们看到拜登的讲法是讲说要释放所有的人质才来讨论停火。白宫的官员也讲说，现在目前停火还不是时候，就是也是希望能够把所有的人质都释放出来的话，才能够走到下一个阶段。但是恐怕这也会变成哈马斯要掌握在手里的一个筹码不见得那么简单就会释放所有人。那我们来看看布林肯的讲法，他说在结束哈马斯对于加萨的控制之后呢，接下来以色列已经在制定一套战略，那考虑之后是谁来控制加萨。那有些人讲说会是以色列来进驻到加萨吗？还是以色列会扶植另外一个政府来统治加萨呢？那他讲说以色列绝对没有意图或是意愿来自己统治加萨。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巴勒斯坦的总理就讲说，这根本是西方发给以色列一个杀人执照嘛，这样对于加萨的战争已经引发了各国的一种就觉得人道的这种太不人道的那种反弹我们看看美国的议员也认为说，这个拜登是不是有一点坐视不管那我们来听一听。Where is your humanity? How do you look at one atrocity as bodies pile up, as neighborhoods are leveled? Israel has dropped more bombs in the last 10 days than we dropped in a whole year in Afghanistan. Where is your humanity? Where is your outrage? Where is your care for people? Why don't you want the Israelis to go after the terrorists that did that? How many more killings is enough for you? Is it 1,000 more? 2,000 more? 3,000 more? How many more Palestinians would make you happy if they died? Will you be fine if all of the people of Gaza were gone? Would that make you happy? Would that be the thing that makes you proud?所以现在世界各国很多人是跳出来呼吁说，一定要对于加萨人民要多一点关怀，然后基于这个人道主义那但是我们现在看看这个中东的火药库，的确是已经快要引爆了。以色列已经炸了真主党20个据点伊朗的外交部长他们就提到说，今天的中东区域就像是一个火药桶，任何的误判都可能会煽动战争屠杀或是种族清洗都会让这些情势恶化。所以你看到了这个伊朗已经升起了黑色的战旗，有人是这样形容啦，就是他们的黑旗。那这黑旗代表什么样的意义呢？我们也来看一下。因为首先在这个美军的一些中东的基地已经遇到了一些袭击，这可能是来自于伊朗包含了他在这个伊拉克西部的阿萨德空军基地，还有在北部的这个哈里尔基地，以及还有叙利亚南部的这个坦夫军事基地都有遇到一些袭击。那伊朗他们现在竖起了这个战旗又被称为是这个阿拉姆黑旗。我来清一下这个板子，被盖到字了。阿拉姆黑旗它其实象征的是一个哀悼上次升起这个黑旗是2020年美国用无人机暗杀这个苏雷曼尼的时候那伴随着黑旗的飘扬，随后呢伊拉克的美军基地就遭到了轰炸。所以是不是伊朗竖起了这样子的一个黑旗，可能代表说有接下来一些后续的行动，是要报复吗？或者是要反击吗？那所以也引发大家的一些恐慌那
再来我们看看，伊朗如果介入的话，这个现在美国很担心中东的驻军的风险也都会提高。他们觉得说伊朗就是幕后的黑手，正在积极协助当中。但是也有人判断呢，这是英国的前海军，他分析6个阶段的剧本。他说，如果这7个国家卷入的话，恐怕这就不光是一个中东大战，恐怕会变成一个世界大战哦。他讲说，这个危机如果持续恶化的话，英国、美国可能会先派出地面部队来帮助以色列。那接下来，黎巴嫩、叙利亚、伊朗还有俄罗斯、沙国，恐怕也会卷入哦。如果这7个国家通通都参与的话，那可能就会引爆第3次的世界大战。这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介老师。现在这个以色列这个过去从10月8号开始对加沙走廊的攻击没有一天停的，几乎是每天就是17天的轰炸，就依次连续的轰炸。那他轰炸事实上的话，现在以色列的资料已经上百万的加沙的居民已经离开了，而且他在南部，在过去的已经逃到南部了，也被他炸。所以呢，现在这个问题就变成就是说，以色列到底他希望能够做到什么程度？这个大家现在都还是在判断。有人说是基本上就是要把这个整个加沙走廊全部清空出去，就是说这一些巴勒斯坦人全部清空出去。因为这个是以色列可能建国上最大的一个隐患。因为西岸的巴勒斯坦人，事实上这个武装跟他的反抗程度远远不及现在的加沙走廊的哈马斯。所以呢，这个整个事情对以色列来讲的话，它也是一个历史性的抉择。因为他如果再要找一个机会出手可以一次把这个哈马斯跟这个加沙走廊的巴勒斯坦人通通赶走的话，事实上的话也可能也不太容易。所以现在有人说以色列内部也有声音，还有这个反对声音基本上你只要美国政府你像美国这个国安发言人这一句话就把所有声音通通压住了，而且他连停火他都不愿意停火对不对？他说时间还没到，对，他说没有必要停火。所以呢，就是说在过去所有的以阿冲突里，美国的立场其实是最关键的。现在你说7国也好，8国也好，5国也好，4国也好，包括伊朗，他没有办法突破美国的这个整个的这个空中的这个封锁。那地面更难说了。地面的话，你要叙利亚跟这个黎巴嫩跟以色列都有地面边境，可是呢，现在他过得来吗？以现有的兵力来说的话，他过得来吗？他能够进到以色列，然后对以色列造成严重的就是说造成严重的伤害吗？这都是一个现在我们知道的资讯看起来不是以色列军队的对手，更不要说背后还有美国撑腰。美国的这个2艘航母战斗群，光那边整个的区域剧组，你不要说飞机想要飞进去，它倒是一个禁航区，飞机不要飞进去，你飞弹也飞不过去你从这个也门的打的三颗这个巡弋飞弹，美国在红海的这个1艘军舰就把它都拦截下来了。所以就是说，那你要从以色列用飞弹攻击的话，你要从这个伊朗从飞弹攻击的话，是不是打得到？还有空中就被美国的这个拦截的这个火力给它就拦截了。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战争现在看起来，以色列应该是可以地面部队打进加沙没有任何有力的一种阻止他的军事力量存在他周边。所以我认为他就是说，现在只是说进一步扫荡到一个程度的时候那么他就进去了。进去以后，那么我觉得还是会跟我们过去20天一样，全世界就看以色列在这个加沙走廊大开杀戒，没有人会出面。好，我们来问一下将军。这个首先讲了这个英国这个司令说引起7国的战争，世界大战，因为根本不可能。刚刚季大使讲得很清楚了，2条航母摆在那个海里面，介于你伊朗跟很多国家来支援的这个路径嘛。你们所有2流的飞弹都是巡弋飞弹，因为美国现在的标3、标6很容易把你拦截下来，所以你空军也来不了，飞弹也来不了，谈何什么军援以色列？那伊朗的黑旗只是号召全世界回教国家里面将来对
全世界发起恐怖攻击，这个是有它的意义在的。因为他们正式的军力没有办法做到支持这个哈马斯吧，他只有用这种手段。第二个，美国为什么又要劝阻纳坦雅胡，又要全面支持，看起来好像很矛盾的两个说法嘛？其实美国已经完全同意以色列的战略目标，以色列的战略目的啊，从这几天看出来，他这种是又快又狠又准。他的战略目标是什么？把哈马斯跟巴勒斯坦的人民完全切开，就是说，因为你轰炸了那么多天，6000多个炸弹，你面对的并不是显现在地面上的哈马斯的部队，炸的都是老百姓。他为什么要炸？把这边炸成一片平地，他至少他的武器射界是开阔的，不会受房子的阻挡。第二个，敌人现身没有办法隐藏。第三个，地下坑道的出口统统埋下去了。那现在就是说，你这些撤不走的，我是拼命赶，既不人道的，冒了人道的这个谴责，他对难民持续使压力，让你一直往南逃，甚至于是希望你能够统统跑到埃及去。他的目标就是说，我解除我永远的一个隐患，你把哈马斯在我的永远是个癌症一样，那我就要这一次，既然要出手，就把它干到底。所以他用的是非常残忍的一些轰炸的手段，他几天6000多个炸弹呢，整个是夷为平地啊，有利他后来对地下坑道的作战，他慢慢的一个一个来拔嘛。所以最终目的不是谁要控制，他不是根本控制，根本把这一块巴勒斯坦的人清除出去。你们要接受，你们接受；不接受，我至少这个哈马斯以北的这个地区啊，加沙走廊中北统统归他。因为加沙走廊的中部跟南部是荒烟蔓草的乡下地方，城镇里面最容易隐藏哈马斯的这个地下武力嘛。这个把你抹平了，你得不到老百姓的资助，你的战士打死了得不到补充，我就让你整个胎死腹中。这是以色列的想法，所以美国也支持啊。要不然为什么美国讲这个人道，这个人质不释放不谈停火的事？因为以色列还没有完全做好啊。所以等他要进去的时候，他已经不在乎人质了。好，我们来问一下赖老师。美国目前把他的航母拉到地中海，他是要嚇阻、威胁伊朗，警告伊朗不要动手。但是美国并没有打算希望跟伊朗发生战争。不要忘了，伊朗有8000多万人，他的战斗力还是相当可观。他的导弹、洲际弹道导弹、中程导弹的数量也是相当可观，再加上无人机。而且美国完全没有把握跟伊朗的战争能够获胜，因为伊朗不是伊拉克，伊朗的地形地貌是非常难打的，所以美国很清楚知道他跟伊朗打不起这个战争，但是他要威胁伊朗不准动手。那伊朗为什么要开始强化在黎巴嫩的真主党、叙利亚、伊拉克的民兵，甚至连约旦的武装组织都动起来了，就是要警告以色列不要用地面战进入加沙这个地区，去试图占领加沙这个地区。但是伊朗本身也没有打算要跟以色列战争，因为伊朗跟以色列这个战争一打，对伊朗也没有什么好处，伊朗也不见得能够打得赢这样的一个情形。那对以色列来讲，他也没有打算要跟伊朗打，因为跟伊朗打对他来讲没有什么好算的。可是以色列现在骑虎难下，不打进去，他的军队怎么跟人民交代？但是打进去以后，如果造成重大的伤亡，那他的军队未来该怎么办？我们看到目前的情况，他是做试探性的攻击，也就是说，他原本认为他的这些轰炸那么已经长达2个礼拜的轰炸，哈马斯应该被削弱一大半的武力。可是他没有想到，哈马斯本身的武装力量保存的还可以。怎么看呢？他昨天晚上
2个推土机，一个坦克，就在南部就开始去做试探性夜袭，结果被哈马斯打掉了两个推土机跟一个坦克，1位战士被打死，然后其他的3个受伤，其他的就撤退回去了。那也就是说，本来以为这样的轰炸应该是已经哈马斯的战力已经没有了，所以他们找了一个奇袭点，就是做奇袭，是利用晚上做夜间攻击，结果在晚上夜间攻击的时候被逐退。这个对以色列来说的话，他们就要去试探哈马斯的整个军力的部署到底是怎么情况，因为目前状况都未明。那一方面要透过情报人员，二方面要透过间谍卫星，要不断的去寻找、去了解。可是问题就在于一直在轰炸，炸死的是平民百姓，平民百姓被炸的越多，我们看到的结果，那也就是国际的舆论、社会，甚至欧美国家的内部的这种反对的声音就越来越大。在国际间对于以色列仅存的一点同情心就开始消失殆尽了，所以连奥巴马总统都站出来了，说停火吧，不要再这样打了，已经是过度反应了，也已经是过度的自卫权了，也已经是过度的报复了，可以了吧？结果就在这个时候，哈马斯采用的就是无条件的两个人质这样的一个释放，每一次间隔几天，甚至很有可能1个礼拜。那这样的话，就给有人质在手中的那些国家的政治有很大的压力了。所以对拜登政府来说，他就没有办法支持以色列快速打，可是他又不能够去反对以色列不要打，因此就只能够拖延下去，越拖延，在政治上对以色列就越不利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阿根廷的大选，很多人都在聚焦说，会不会选出这个阿根廷的川普呢？但是现在目前第一轮投票的结果出来了，就出乎意料，这个极右派的候选人米雷，就是被誉为是阿根廷的川普的，他反而是输给了这个阿根廷的经济部长马萨。那看起来这个大概差了5个百分点左右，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米雷，他是比较亲美的哟。那看起来他的民调都一直领先，而且媒体的版面非常的多，他还喊出用美元来取代披索，这样非常激进的这个经济策略，吸引了很多大批支持者。那还有在造势中高举电锯啊，象征要砍掉臃肿的政府组织。那他高喊着这个经济美元化，还表示说他上台之后会冻结跟中国大陆的关系。但是呢，这个现任的经济部长他的态度上面是比较亲中的，他是说呢，希望这个阿根廷转以人民币来支付跟中国大陆进口的一些货价。那他还宣布说，4月开始新的政策要停止使用美元来支付大陆进口的一些商品，那要更多的来使用人民币结算。所以是不是代表着阿根廷人其实并不想要重回亲美的路线呢？其实你看，阿根廷一直以来在这些时候我们报道都是比较多希望说，他可以加入金砖国家，所以他比较可能人民来说的话，更希望经济上面是往中方来靠近的。所以看起来这个米雷要在第2轮再胜出的话，恐怕还是得要看看这个马萨这一边是不是能够就是让他恐怕也很难。大家也是希望能够经济为主啦。再来，我们来看看这个习拜会到底会不会有可能成型呢？王毅在本周4的时候，这美国的国务院，他们讲说，王毅在26号的时候会访问华府3天，但是美方的声明没有提及到这个习拜两国元首是不是会会晤呢？外界在观测说，王毅此行是在为习近平访问美国旧金山以及拜登这个 APEC 峰会的场边会晤，在做一些预先的准备。那《华尔街日报》提到，他说其实大陆仍然没有表明习近平会不会接受邀请去到美国。那北京正在准备一场魅力攻势目的是要替习近平6年半来首次访美来进行铺路。那看到王毅现在先去到华盛顿跟布林肯碰面啦。那美国的官员讲说，他这
这一次会见到布林肯跟苏令文，但是会不会见到拜登，现在目前拒绝透露。那两方呢也会继续在外交上面进行跨国的一些商讨啊，希望能够取得一些进展。大陆的副外长提到了，他说中美应该要展现政治智慧，要重回正轨啊。他说目前中美的关系处于一个关键的时期，双方都要拿出政治勇气，展现政治的智慧，才能够控管分歧哦。因为的确现在再加上又有这个以巴来扰乱哦，所以现在中美的关系要重回正确发展的轨道，可能还有更多的这些国际上面的变数哦，会影响接下来到底这个习拜能不能碰面。那另外我们看看拜登的选情的确有一点不妙哦，他虽然想要借由这个以巴的战争冲突呢来展现硬汉的形象，可是他要拼连任，真的能够加得到分吗？老布希1991年在伊拉克战争的时候，支持率曾经飙到90%，当时他幕僚认为他隔年的连任选战应该是毫无悬念哦。结果没想到18个月之后，经济的问题让他惨遭滑铁卢哦，所以看起来这个经济才是最重要的。所以以前克林顿有留下一个著名的竞选口号说，笨蛋，问题是在经济啊。那现在看起来是不是经济也是拜登最主要面对的一大问题呢？因为美国史上面这个外交政策鲜少成为总统大选投票的一个关键因素，但是经济问题倒是影响非常的大。而且现在美国的众议院议长现在已经3个礼拜过去，没有议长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啊，过了3个礼拜那对于这个大家来讲说，麦卡锡就讲，这是对于共和党来说是一个令人尴尬的情况。纽时也说，现在已经多达9名议员要来竞争这样的一个位置，几乎没有人真的具备那一种居高临下的一个形象，所以迟迟选不出议长，也是让大家开了眼界哦。就是说，美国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个葛洛斯他有提到，他说，美国的经济有可能在年底前步入衰退他这个是老证券天王，这是他的封号啊。他都这样子看到了美国的经济问题，难道拜登看不出来吗？因为现在美国近期有非常多针对这个犹太主义跟伊斯兰教的一些袭击事件美国国土安全部也警告，随着这个以巴冲突加剧恐怕这一类的犯罪也会激增，恐怕也会影响到接下来经济的一个回温搞不好会使得这个衰退状况更加严重。我们来先问一下介老师。对，阿根廷这个国家，事实上话，本来为什么都看好这个米雷因为阿根廷的经济太严重了，很多老百姓会发觉而且可能就需要这种哗众取宠用出奇招的这种方式，基本上就拿美元。那可是问题就变成就阿根廷这个国家通膨都不是说20%、30%，那去年的通膨率是138%，所以就是说那个经济都是在崩溃的边缘不过这一次本来在这个选举是这个是10月22号投的，大概是2天前。本来的所有民调都认为是米雷伊，也就是这个反中的他会胜选。结果投票出来以后那这个经济部长他反而领先。那另外还有一位候选人，现在也有3位候选人。第3位的话是原来的安全部长，他是排名第3。现在第1名是这个马萨。照阿根廷的选举规定你除非你一次就拿了超过45%的选票，你就可以获胜。要不然的话，你拿到40%以上，你拿到40%那么你要赢你的对手超过10%，你的选票你才能当选。所以呢，现在还要进行第2轮，第2轮的选举大概是在11月19号。所以这一次的这个可以说阿根廷这一次的选举不但是说竞争很激烈，也是这个国家它未来的方向。因为如果美雷当选，不仅是会比较切断跟中国大陆关系它完全向美国靠拢。另外可能他今年这个9月的时候才得到的，所以金砖国家的这个汇集可能阿根廷也会放弃。所以阿根廷这个国家事实上就是因为经济状况太糟糕了，所以会摆账在比较激烈的路线上。不过整个来讲的话，这个国家是选择留在全球南方，还是跟着美国做美国小弟的话，我觉得对南美洲的整个政治走向也很重要。好，请教将军。阿根廷是可以算是世界很边陲的一个位置。
而这个国家也没有什么战略物资是人家非要买不可的，它最多的是牛肉啊，还有一些农产品。但是你的地理位置又这么远，经济状况这么糟，你今天不管投中也好，投美也好，只是换了政治选边站的一点点红利，而这点红利只是借钱给你，而没有办法解决你国家的根本的经济问题，你不是一下救得起来。除了你政治体制要改革以外，你自己内部的经济整顿不是那么一下子了。所以经济讲起来是全世界今天大国博弈闹得这么纷纷扰扰，拜登要不要会，你要不要见，他去不去，安排那么多，都是在经济问题谈的状况怎么样？谈得好，那大家咱们见见；谈不好，根本连见都别见。所以大陆的态度很弹性的，到现在为止并没有公开说，我准备跟拜登见面。那王毅穿来走去，那都是在谈些事情嘛。所以这个问题啊，基本上我觉得克林顿讲的话是对的，笨蛋，问题都在经济。今天大国真的是什么？真的也是经济霸权嘛，对不对？你有经济霸权，国富民强，你军力当然就起来了嘛。那经济又有影响别的国家的能力嘛。我跟你做这个生意，我让利给你，或者不让利给你，或者制裁你，也是经济嘛。所以你看，纷纷扰扰这么多，除了俄乌战场跟以巴战场上，其实诉诸武力的还没有到全世界大战的时候。因为很简单嘛，你伊朗虽然是潜力股很大，威胁也很大，但是也不足以能够支持哈马斯的能够翻盘。那美国镇的那个地方嘛，而且美国还在拉拢伊朗嘛，所以中东这个周边这些国家来讲，伊朗的实力最强嘛。什么叙利亚了、阿富汗了、土耳其了，那个都成不了大事的。但是我讲了，我担心的是说，国际的恐怖行为会增加，那中东国家再把油减少出口、减产，那这个全世界的经济风暴就起来了。那个时候才会引起世界的真正大型的战争。好，赖老师。阿根廷的选举，我们看到极右啊，他本身没有成长啊，他在民调是如此，最后投票的结果也是如此。相对来讲的话，另外一位保守派的啊，就是现在执政的，他原来就负责经济事务的，阿根廷大部分呢还是支持他啊，即使阿根廷的经济状况并不理想，那他们还是支持。那因此进入第二轮已经就是这两位了。那这两位进入第二轮的时候，我们一般估计，极右的选民人数不会大幅度的增大，所以已经大概可以判断，还是比较倾向于这个保守的啊，赢得这个选举的可能性是比较高的。那即使是右的赢得这个选举，以阿根廷的目前的情况来看的话，他要把他的国家做大幅度转向，没有这个空间。一方面就是美国不可能帮阿根廷承担债务，美国既然不可能帮阿根廷承担债务的情形下，阿根廷寻找跟美国的合作，那他们本身的重叠性太高了，也就是说，阿根廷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卖给美国的，因为美国要的，美国自己都有，啊，也就是说阿根廷想要卖的，美国自己都有，所以它没有什么可有互补性的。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情形下，阿根廷要转向美国的可能性真的是不大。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福岛，就是福克兰群岛的问题，美国是挺英国的，那对阿根廷来讲是一定要把这个岛屿收回来的。要收回这个岛屿，对阿根廷来说的话，现在目前没有办法从法国那边获得他所需要的武器，他唯一能够获得的战略武器一定是从中国大陆那边来获得，而中国大陆是支持阿根廷应该可以把福岛收回的。那所以中国大陆从来不叫福克兰群岛，他们就叫马岛，啊，是我们台湾跟着美国走，所以叫福岛。我想这是有差别的。王毅到美国去，我觉得如果说，因为他去的时间很长，这次去访问3天，那已经既定的就是跟布林肯、苏利文会谈。
我个人认为，如果最终没有跟拜登见到面，那习近平跟拜登见面的几率就往下降。那如果说这个拜登跟王毅见到面了，习近平跟拜登见面的几率就往上升，笃定应该讲就是会见面。那如果你问我说，那这样拜登跟王毅会不会见面？我大概觉得就是会见面。也就是说，美国也是用这样的一种外交的谈判术，好像就是把拜登见不见面，这个把它悬在那个地方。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退役中将帅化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还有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马上来关心一下哦。这个昨天赖清德他们就是拿着潜舰国造的一张图片哦，结果竟然断成两半。人家看一下哦，这个国会过半，潜舰国造，结果人家说，哎，怎么这样子都不能够连起来吗？还中间断掉，真是不吉利哦。所以这样的标语哦，人家讲说是变铁达尼号吗？就是怎么会这么触眉头哦？因为这个赖清德跟王定宇的竞选大会高喊国会过半，潜舰国造，直呼要让民进党的立委都当选哦，才能够确保国防自主顺利进行啊。那王定宇当然也是这个国防外交委员会的嘛，所以他们就是主打说，哎，一定要让这个潜舰继续造下去。那很重要，就是我们国会过半，然后这个国防外交的委员不可以卖台呀。那最近这一阵子，我们都听到说这个赖清德一直不断在打马文君嘛，结果呢，自己手上的手板却把海鲲号分成了两半。就网友在那边哭手讲说，国会过半断成两半，看来是不是会中断下沉哦？那他们这个赖清德啊，现在反正就是剑指马文君啊，讲说就是战斗蓝才敢这么大胆哦，还说啊这个君臣卖国二人组哦，就讲到说这个马文君啊，你们都在这个扯后腿啊，要卖国的立委哦。但是呢，现在不得了了，国防外交委员会还有一个人跟中国大陆关系走得很近，是谁呢？就是今天这个新闻最大条的赵天麟啊，因为他竟然外遇的对象是一名中国籍的女子哦，所以人家想说，哇，那查马文君之前是不是应该先查一下赵天麟？这事情可能更严重啊，因为赵天麟哦，过去的形象非常的鲜明，就是抗中保台嘛，他那时候高喊说要让中舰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军舰哦，出不了港、渡不了海、上不了岸、占领不了台湾的策略啊，讲得非常的狂啊。那后来呢，还有签下这种不投降承诺书，所以展现抗中保台的决心。结果呢，嘴巴说抗中，然后实际上亲中哦，还真的跟小三亲来亲去，这样被人家给讽刺说还真是亲中啊。那所以我们看看这样赵天麟的事情，恐怕变成了这个赖清德啊狂打马文君之后，急踩刹车，必须得要先回答这个问题了。那再来我们看看美国拱火两岸的局势升温嘛，现在五角大厦就说未来要特别关切解放军贪腐的问题哦，他们是上周发布了今年度的中国大陆的军力报告。那他说未来会关注这个贪腐的问题哦，以及它如何影响解放军的军力发展。那美国的陆战队他们说，现在要采用这个歼20的战机复制品来进行训练，这是他们在北卡罗来纳州的基地哦，展示了这个解放军第5代逆踪机这个歼20的全尺寸模拟品，然后是要用于训练跟实战演习。那的确呢，现在解放军哦，他们不断在增强他们战斗机，扩增到了100架。那美国就讲说这个因为他们是五角大厦向国会提的新的年度这个中国军力报告当中，他们就讲说，报告指出中方的空军哦跟海军的航空兵持续在增加这个第4代的战斗机哦，而且在未来几年之内呢，解放军就会成为主要由歼10、歼16、歼15等第4代战机所组成的部队。那歼16它是双引擎的战机哦，大约是在2016年服役的，显示出中方的空中战力显著的飙升。然后呢，这个目前用途机动性也比较高，还能够搭载第5代的歼20战斗机更多的这个武器哦，所以各式各样的空对空的飞弹啊、反舰飞弹啊、巡弋飞弹啊，都会这个搭载在上面。那而且歼16哦，还有这个消息，
有300架服役哦。美国很担心说，这个大规模的量产，战场上是能够猎杀这个 F-35的哦，所以它其实可以对地对海打击，而且它有这个超视距哦，是这个特别是歼16D 就可以直接来猎杀这个 F-35，这是根据这个报道里面的描述哦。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南海这边也是挺剑拔弩张的，这个中非船舰的事情哦，在南海这边碰撞，现在两国互指挑衅啊，情势升级。那美国当然是站在菲律宾这一边哦，就是说，跟加拿大、欧盟哦一起谴责，说是中国大陆蛮横。那当然，中国大陆反批啊，就说你这个用心十分的恶毒哦。他说啊，这个美国的国务院罔顾事实，为菲律宾侵扰的行为站台背书，用心十分的险恶，这是毛宁出来的回应。那菲律宾的国安官员他们讲说，如果中方再阻拦补给的话，将会有灾难性的后果。他们说，因为现在正在进行一些补给行动，但问题是你补给的是一些这个建造性的物资啊，并不是食品哦，或者是那种可能生活当中的这种用品哦，你是要把这艘船给建造好，或者是修复，那当然是不合原本你们的一些可能共识哦。所以的确现在感觉上面各方是各说各话。那再来我们看一下。鬼切碰瓷，这个是标题这么写了。他说中非的船艇哦2度相撞，现在山东舰也出动了。南海这边现在出现了雷根号的航母，同样的这个山东舰航母也在这个卫星图上面显示已经离港，所以是不是中美双方要在这边进行相关的对峙呢？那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帅将军。这些形式上，我首先讲，美国在国会报告里面拼命的夸张这个歼20啊、歼16啊，这种说法呢是对内示弱，争取预算。因为如果说样样都能够克制解放军的话，那以现在的美国的财力援乌都不够了，他哪有自己建军的这个财力嘛？他对内是示弱，对外是示强。不管哪里有点什么狗屁叨叨的事，航母也去了，船也去了，飞机也去了。那是要坚定友盟的信心，他还是世界强国。所以看他的这种行为啊，就知道他心里的反射嘛。就是说，我一方面要跟眼看着中国是左起，的确，中国大陆很多东西是对成威胁，但是这个威胁并不危及到说中国大陆要进犯到你美国，真正伤害你的国家安全，只是让你的在全世界霸权里面你不再独享，这是真实的状况。另外，这个菲律宾，你要是送吃的、喝的、水的，中国大陆已经让你补给了好久了。他也不是照修船的，这条船如何修啊？全身都已经烂了。它主要是什么？送水泥、送钢板。这条船最好在他也手里面做一条水泥船一样，永远搁在这里，永远宣示这个他的主权。因为加固了以后，他也怕这个。风吹雨打，自己也快要解体了啦，连拖都不能拖嘛，所以他一定是做内部加固的建材，什么水泥啦、钢板啦这一类的东西，让它变成一个永久坐滩的一条军舰，这是他的。所以中国大陆为什么要拦呢？你这个不就是耍赖吗？你自己的船你也不拖救回去，我帮你拖救，你又不干，对不对？那你就是要制造一个宣示主权，有一条船在这里。而事实上，根据国际法来讲，船是条军舰，你要必须在你的军舰的战斗序列表上有你这条船的名字。第二个，你要有船长。第三个，你有行为能力。那你现在已经丧失行为能力，但是等着被救援。那救援的是已经放弃的船，而不是真正是你菲律宾的船。那海洋上被漂流的东西，谁捡到就是谁了。就这是。这国际上的一个不成文的行为法则，所以这个说中国大陆不能让你永久在这边坐滩呢，也不能把你变成一个永久的建筑物啊，所以这个行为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另外，这个鬼切啊、碰瓷啊这些东西，就是说中国大陆他自己东南沿海一再的被你这种窥视啦、电侦啦、这个收缩啦，他越来越强硬了嘛，他一年都。到现在为止都经过上千次了，谁能容忍你一天到晚在我家门口晃呢？所以这个东西啊，如果你指责他不对的话，
那共机跑到美国海岸边上去弄一下，你看你怎么说呢？所以这些问题啊，这个大国博弈在正式开战之前呢，就是互放狠话、互秀肌肉。其实，在内行来看，它还不到那个临界点，因为双方都还没有准备好。至于那个潜舰的问题，我觉得用不着为了选举去丑化马文君，因为我上次已经建议过，这个船将来在台湾防卫作战如果有战力，我们当然欢迎。但是你船要制造的时候有基本的设计图，有基本的性能。譬如说我这个船要走8节、走10节，对不对？那你这种柴油引进的，你不可能做到跟核子引进的这个中共的潜舰28节，那你速度差那么大一节的话，你追人家追不到，人家追你跑不掉。这个经营设备没人家好，你就是挨打。所以马文君一定很关切你的基本设计的性能能不能达成捍卫的能力。还有一个就是说，为什么讲国建国造断成两半？他如果民进党不再拥有过半的立法委员，后面的7条预算就不可能编成了。今天这个船风险太大，就是说到底成功还是不成功？那你不能说已经不成功的船的话，你编了8条，所有的钱下去，那就是浪费公帑。应该是第1条船做完下水，还是经过我们自己的军舰跟他对抗演习，证明他有足够的战力，你再编后面的7条，谁都没有话说。我们也赞成国建国造，问题你造出来的东西能不能达到防卫台湾的目的，这是我们关心的事情。所以马文君他们拦掉你后面7条的急救章的这个编列预算是有正当性的。好，来请教介老师。我们这个赵天麟赵立伟啊，他这个常常啊，这个讲话这个天马行空，天马行空啊，他真的天应该是从军的。他说他可以让中共解放军的军舰出不了港。那这个话的话，真的不晓得他怎么可以达到这一点。他这个，不过他事实上做事也天马行空。我们先不讲他跟这个，他现在变成亲中人士。那为什么亲中人士？因为他的照片有大陆女友，然后呢，他跟他搂搂亲亲的，所以网络上称他为亲中人士。实锤。那事实上十几天前，他还有一个事情，他真的是我觉得就是多行不义啊。他的论文也出问题了，他中山大学的论文结果被踢爆。他这个原创相似度指数高达42%，重复引用他人论文。然后呢，很有趣，他这个不算亲中，叫抄中吧，还是仿中还是什么？他又抄大陆论文，然后人家就指出来说，他讲这个城市满意度他举的例子居然是大陆深圳的城市满意度。那这个检举人说，你这为什么会去想到抄大陆的这个深圳的城市满意度，而不会台湾这么多城市？你是高雄选出来，你为什么不拿高雄做例子啊？也就人家就说抄到忘我境界，他一字不漏的这个据报道连抄7页，里面的全部抄来的，一个字都不漏。所以可见他这个人不但信口胡言胆子还特别大。他这种案子如果发生在这个美国那尤其他还是国防外交委员会的那他又这么亲中，这个亲真的是抱起来亲那会有国安的疑虑。事实上如果说是在美国国会，这可能立刻送纪律调查委员会，要调查有没有泄密的嫌疑。对。而且就是说，他这个整个的过程都应该怎么样做所谓的保密的调查。他这个到底有没有把这些秘密泄出去？对不对？所以呢，我觉得整个民进党就是说不是商量，里面像赵天麟这一种各方面都水准都很低的人进来国会以后就信口胡言乱搞。所以我觉得政治还是要回归孔子讲的
己身正不令而行己身不正虽令不从。台湾现在就是这些政治人物里面太多像赵天麟这种，所以应该要好好怎么样，好好清理一下。所以两岸一家亲真的是亲来亲去其实两岸一家亲也蛮好的但是我们希望是言行合一，就是不要说的一套，做的又是另外一套。做的是两岸一家亲，说的却是要想办法让两岸之间打架、冲突、矛盾。我觉得这样的人太两面性了不好我现在更担心的是，我们的潜舰国造会不会变成过去的这种北洋舰队，就慈禧太后造舰然后造成了严重的伤害。这次的潜舰估计要花3000亿台币，然后后续整个维修加起来一定是上兆、破兆、万亿。可是问题就在于，当我们的国防预算就是那么一些，然后已经是用到最紧绷了，你把它用来造这个舰，而这个舰又不是一个很新的一种战舰，也不是一个实力威力非常强大的战舰，更何况数量其实跟中国大陆8艘潜舰要去对抗未来中国大陆至少99艘潜舰，大陆现有的就已经是估计是65艘到75艘，那一般估计再过5年可以他们大陆会生产制造到99艘。你花这么多的钱去制造这个潜舰，然后排挤了其他军种的预算，然后你最后造成的是北洋造舰，因为这个战舰如果又脆弱不堪，然后又造成了很多的灾难，那这个坦白说，这个才是人类间是我们最糟糕的事，这才是真的叫做卖国贼。卖国贼没有比这个更严重的，所以我倒觉得对于潜舰严格监督的这些人，非但不是卖国贼，他是爱国的人所以我觉得民进党的这些人一直把这么爱国的人说成是卖国贼，所以很明显的他们就是卖国的人我觉得民进党自己本身是不是在做卖国的事情，我觉得自己要想清楚自己在干什么，因为你已经把中华民国卖掉了，你根本不要中华民国，你一个要不就是写台湾 National Day， 根本不存在嘛，因为你把中华民国消灭了。你另外一个讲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唐凤嘛，用英文讲中华人民共和国，那你本身已经不要中华民国了，那你们一个公然的说我要台湾，一个公然的说我要中国大陆，我觉得你们到底把中华民国丢到哪里去？所以不要丢脸丢成这个样子。中国大陆的空军的实力其实已经一直在追赶美国，那以它目前的建造的速度跟能量来看，超过美国也是时间而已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